就是你的刘海像两个蟑螂须。现在呢，上粉底我用的是，这中文怎么说？不润的粉底液。然后呢，我因为之前买的颜色太白了，遮瑕膏，然后我买的也是最白的色号。它虽然是霜状的，但是呢，基本上上到脸上以后你是看不出有什么上妆痕迹的，这个是非常非常好的。可以把它放在眼皮下面。再来呢，就是万能好用的植村秀的眉笔，就是即使是黑色头发的妹子也是可以用的，因为呢。头发的颜色已经很深了，如果你还在用非常深的眉笔呢，就会显得整个人很凶。你其实可以用一些淡颜色的粉底、眉笔，这样它会显得人温柔一些。
该是算在修容和腮红之间的一个东西，然后它又有点高光的效果，它的颜色非常的好看。就它的涂在皮肤上是有颜色的，并且有一点点的亮度。但是呢，你完全把它用 blush 去用的话呢，它就会显得颜色有点老气，有一点暗。但是呢，修容的话，它又有点泛红。所以我一般是上完修容呢，再上一点这个，让它和 blush 过渡一下，然后整个妆容看起来的话，比较有欧美的那种立体感。现在我们就开始。我可以选用一些比较橘色的。像我比较喜欢，要么就是橘色，要么就是真正的红色，打的就是感觉，血色，很有血色的那种。只要是喜欢那种一下就给人很intense 的感觉。今天什么色？Test. Oh my god! Easy, you know.哇，你在闪呢？是吗？哎 ，merci。然后要高光要力。红色血盆大口分很多种，红色呢它有冷红和暖红，然后这个就属于这中间的中性。像冷红呢，它就比较适合涂起来以后，它就比较适合皮肤稍微偏白一点，它会让你的皮肤更亮。但是如果偏黄的话，那个冷红涂上去就有点像中毒，就是我们俗说的中毒。然后那些暖红呢，就是比较适合皮肤偏黄一点的女孩，然后它涂上去以后气场会非常的强，所以要根据自己的整个肤色来选择红色。OK， 我们今天的妆容就到这儿了。虽然呢，相机后的那个人呢，他说这是个万圣节妆，但是对我来说呢，平常出门也是可以化这个妆的呀，是吗？哦，什么是你戏服的主题是万圣节啊？是吗？Test.